吓死宝宝了。我吓死了，挂上去就麻烦死了。我说他会不会把我一起打进去？那不会，那我过去了，我过去了，就跟他要挂。看美女主播收网了啊，往我这边来点。没了，上货了啊。有个大的。上大货了啊，有串网的感觉了。啊，串出去一条。哇，跑掉一条了啊。你等一点啊。来，马上上货，上货了，爆网爆网，家人们爆网了，又掉一条，又掉一条，家人们爆网了爆网了，要鲫鱼还挺大。